我想去改变，我希望甜甜每一段记忆里都有我。明明一直在一起那么久了，小兰你却什么都不明白。青春的回忆有美好的，就有遗憾的，你不能每一次都回去纠正吗？但是如果我不这么做的话，我怕我会后悔。我只想回到过去，尽自己的努力来弥补我跟甜甜之间的遗憾。老师，我们为什么要接受这种不合理的现实呢？就不能坚持吗？你那天夺走的可是我的初吻呢，跟我 kiss 的感觉怎么样？人的成长就是和一群好朋友一起经历甜酸苦辣。不要事到如今才害怕三阵出局，像以前一样去做呀！我只想让你快乐，陪在我身边好吗？岁月是最大的小偷，他会悄无声息的把你最宝贵的东西给你偷走的。比起你们共度的岁月，或许我们相处时间真的很短，但是我心里真的很希望他以后的人生可以跟我一起过。不要走，不要嫁给他，跟我结婚吧。祈愿吧，祈愿我就替你实现。哈利路亚 ，Chance！谢谢你，一直努力到最后一刻。不是，你这是什么话？我以后也会更加努力，努力再努力的。